家己小妹大家平安，啊，感谢上帝，啊，互咱阁有这个活命，会当遮来敬拜有善意，遮爱感谢上帝。本身来讲，你爱困得起床就爱感谢吼，啊，咱顶礼拜真欢喜安尼，啊，好天安尼去到，你看咱每年的这个野外礼拜有，咱计划大概上帝拢带了咱平安去，平安倒转来。啊，而且真正爱感谢这个特别啊，洪主来讲感谢这个马太长老甲志明长老吼，因两伫这个中间吼，这个计划啊，因所做的遮个吼，啊，就讲从一寡教会准备一寡教会遮个，啊，实在是啊，足感谢伊吼，对头到尾因的准备甲热理，会使讲就是侍奉啦吼，侍奉上，所以牧师爱讲这个啊。咱伫教会生活，最要紧的就是安啦，其实真正基督徒就是你爱有安啦敬拜、服侍、甲侍奉。其中当然，这个侍奉的代志可能较特殊，服侍甲侍奉迄个服侍啦，服侍的代志较特殊，就是讲较特别迄个职务。啊，咱的教会，所以一个基督徒最要紧就是要有敬拜、服侍、甲侍奉。这才是真正的基督徒。一定要伫教会内底，会晓参与，会晓服侍。咱真正真感谢上帝吼，顶礼拜会当带领，但是你要了解，头先牧师讲，背后有这么多人，特别是马太长老甲志明长老吼，这个人背后。制作迄个名牌有吼，佮安排车辆等等遮吼，所以这个是咱就爱特别爱感谢的所在吼，感谢伊的辛苦吼。当然，今日人袂记，是上帝所设立是所咱着啦。欢喜快乐，欢喜快乐，因为咱是啊，信心、灵魂、得救啦。咱就欢喜今日看到高峰，伫咱的中间，风高吼。牧师爱讲，牧师平去遐修理摩托板，我就甲讲，我定咧甲鼓励、甲勉励。我讲，牧师定咧讲，你嘛爱有信，嘛爱有人。你看迄无信的人有无？现在拄着代志，拢去找东找西啊，找啊全世界安尼，找啊，所以咧找求，伊拢袂晓要转来找求一个外外上，我咱是一个敬拜真外上。我有咧甲讲勉励吼，是甲我讲，即礼拜要来，毋茫讲是干那即礼拜，牧师讲爱有信，爱有人，只要你来敬拜一点钟，会当了，去开，上帝大大甲你祝福，你若看牧师咧讲的中间，你若看，毋是讲牧师伫咧咧讲，毋是讲，你看圣经，咱来看圣经，上帝安怎讲。咱行为这个雅各书，雅各书第5章，雅各书第5章19节，你甲是我咩？雅各书第5章19节，有无？第5章，雅各书有无？雅各书伊迄个袂成300几啊，330几啊我另外一个版本可能较无共，我这是迄个雅各书。第5章19节，我兄弟恁中间若有人心袂正道，有人互伊佫倒转来，20节，即个人该知影，叫一个罪人对袂好的顶面佫倒转来，就是救一个灵魂无信。我虽然讲，基督教有信仰比遐尼粗浅，是灵魂的得救。伊爱，毋是你，我虽然讲，毋是靠做好心嘛。你毋是靠做好心、做好代志，你一定会得救，毋是安尼啦。毋是去做足侪好心，若甲安尼，你意思讲，我做一寡歹代志，我去做好心啦，拢报过，人拢会迄有足侪迄个拜拜心态就是安尼，有无？我做足侪歹代志平时咧行，私底下做一寡，即摆去做一寡好心来报过安尼，伊个心态就是安尼。牧师要甲你讲，是安尼。是你注意看你四周围遮，所以灵魂得救，而且掠砍足侪罪。咱基督教咧讲，你的灵魂的得救，来过来看，
咱知牧师头仔咧讲的是里面来说吼，咱是真有信心，灵魂得救啦。当咱伫咧面对将来，来看彼得后书，咱过显规后壁有无？甲国书过来就是彼得前书、彼得后书、彼得后书第3章，你注意看下。彼得后书第3章第8节，亲爱兄弟啊，有一项代志你毋通袂记。彼得后书第3章有无？彼得后书未前书第3章第8节，亲爱兄弟啊，有一项代志你毋通袂，就是主看一日亲像千年亲像一日。主所应允的还未成就，就人抓准伊是安怎？伊是咧延前，其实毋是单言啦吼，延前，乃是宽容恁，无愿意有一个人定论，是爱人拢悔改。但是主的日要亲像灿来到，迄天，吼安怎，伊后壁有吼，咧描写，这是启示录内底嘛，吼所以。牧师是安怎提起咱，你甲伊讲起来。昨日我甲志云长咧讲，牧师的一个重要紧的角色，就是逐遍一遍，搁一遍咧提起，忘袂记。人拢有一个惰性，你知道？有无？比甲你比者，牧师甲你讲者，你才不是，所以人有这种的惰性。牧师扮演一个提醒。有一个比甲你逼一个你若最后是甲你逼你会气个，所以忘袂记，但你定定爱这事方敬拜到实在，因为迄天来到咱拢知。你主要说今日来我，其中有几个人拢无伫中间我，煞未得救我要安怎？主要说迄天拄来，拄今日拄来，不过在咱拢还佫有。感谢上，所以忘袂记，这是牧师会甲咱提起，所以咱真欢喜看到高峰，所以我，其实牧师在咧期待啦，期待伊会当差不多到位，当来敬拜菩萨上，今日总是无牧师我咧，伊甲牧师讲，伊今日会来。咱我拍鼓甲欢迎啦，鼓，红鼓，我知伫过去我捌甲伊几啊遍接触，伊圣诞节啊，总是来有咱邀我礼拜伊也捌来，我爱顶礼拜邀我礼拜，对无看当然，咱还佫伫主的内底，爱互相激励，互相勉励，毋上帝赐予伊，伊所开的这个而且咱这时机足歹，你知时机无讲介好啊，对不对？逐项咱大家拢爱用，所以要安伫即种的困境的中间，早起咱就看，你若转去看迄个10点的查斯汀利有下暗转去10点到11点查斯汀利，伊今日所咧讲的就是啥？我别甲，就是讲顺服上帝，你要顺服上帝。要安怎？来照上帝旨意甲教义去行。一个要顺服上帝，要照上帝甲要安怎做？查圣经讲几啊点？比如一个，伊爱晓读圣经，祈祷读圣经。读圣经，你无要读圣经，要安怎知上帝旨意甲意思？你一定爱读圣经，所以牧师透过。咱的迄个田中节有无？就是咧激励咱，就是一支笔咧甲你排，你着爱小写者，无至少无小看。你查时间就讲，有人无时间看迄个圣经的人举手，无人讲伊无时间伊啊。查时间就讲，你长期爱看圣经啊？我是长期几啊，真正看圣经。你是上的迄个，像我对咱内底迄种的。高见，高见，然后讲足简单，对不对？所以咱长期要读一圣经，但是牧师要甲你讲，查实你嘛讲的，这个不是甲咱所有答案拢伫圣经内底。你注意甲看，你的人生的答案拢伫这篇圣经内底。
啊，你为什么他会袂去看？袂去找咧？你的人生的道啊，上帝啊，甲你指示。查斯坦利讲到，即个讲诗篇62篇，讲伊上感动甲耶利米第一章，就我咧讲起，伊读个足感动。所以，读书过一遍，是啦，是啦。哎呀，等于10点到11点你小啊，查斯坦利迄个课袂歹吼。OK， 咱当时参加祈祷，特别上帝，感谢你帮助我，你的灵到时间。我哋要用心灵嘅诚心来敬拜上帝，然后你的老母所要讲甲听，拢白白要你。你感谢祈祷，拢上过最后所做嘅来求，阿免，咱搁继续吼，继续啊，有牧师讲叫路加福音嘛吼，对路加福音咱看这医生伊所写的这本册，到底伊描写这本册到底搁咧讲什么？啊，叫你咱一寡功课吼。到底咱今日功课对第一章57到80节哦，拢真长啦吼。啊，我有人今日读的中间有一寡物件，可能有一寡物件读出来，有时候有咱读的中间，因为像59节到第8日，吼，因来要甲婴仔行，毋是挂咧吼，是割咧，吼，会记的哈。咱伫个割咧吼，行割咧毋是挂咧，咱挂丢啊。咱有人讲歌嘛吼，哇，可能你是讲爱挂丢啊，迄个挂是爱读做割咧，行割咧吼。啊，爱甲伊号什么名？哦，爱互伊，哦，爱甲伊，哦，甲伊加伊，迄个读做伊吼来，60讲啊啦，撒加利亚的喙念鼻，哦，即是啊，还是讲哦念鼻开。字也啊啦好，就讲话来学落上，吼，啊，这是迄个有一寡白字的中间，可能咱来注意吼。60吼，听见拢将这个事藏伫心内，讲安尼即个婴仔将来要安怎？因为主的手甲伊伫定，吼，咱可能咱用啊动在，吼，甲伊动，甲伊伫定，吼，白字是吼。咱哦，73节就是甲咱的主后壁来按所就的抓，哦，就的抓，哦，哦，所系，然后可能迄个汉文是讲，哦，所起的事啊，哦，还是讲所就的抓，哦，就的抓，哦，就抓，有咱讲就抓，就的抓，所做的事哦。哦，啊，可能会啊，哦，迄个会啊，伊啊，哦，会啊，哦，咱叫做会啊，哦。79节，然后来照遐个坐伫乌啊，甲死荫中的人，死荫，哦，死荫的山谷，咱讲，伊带我经过死荫的山谷，死荫中的人，就是讲伫迄种的艰难困苦中的人，哦。死唔听落去，即句死唔是讲，伊真艰难困苦的中间吼。OK， 咱今日无需要就继续讲，当然有比主的道路，咱搁讲约翰，行说咧约翰，互伊是准备吼铺路啦吼，但是啊主要所铺路。咁刚才伊啥边，伊的三期教，哦三期教，伊就生一个囝，哦。啊，伊的厝边，伊的亲戚哦，听到，哦，介足欢喜。啊，今仔出时半一礼拜，因就来，就今仔行这个割礼，这是因的做法。行割礼，啊，甲该号名，啊，伊建议这个名啊，甲号做撒加利亚。啊，这伊啥袂讲无爱甲伊号做约翰。啊，伊的亲戚就甲伊讲，你的亲族啊中间无人叫这种名咧，哦，无人叫这种名哦。当因就撒加利亚啦，圣经讲啦，伫遐咧啦，拍一个手势，吼，而且伊圣经是讲，因，伊的老母讲无啦，着爱甲伊号做，因就对伊讲，伊的亲人无人叫，然后因就比意思问伊的老爸，比，听人讲用比，汉文是讲。
拍手势，也用笔，恁知影？恁甲咱讲到撒加利亚迄阵啊，下教，伊讲我无听，无上帝，互伊下教，我伊讲无听，因为伊无相信，无相信讲伊食啊老啊，佫会再生一个囝，所以问伊要家己呢学些什么物？啊，撒加利亚伊就摕即个板，会让写迄个板啊，就写伊的名是约翰。啊，逐个足惊讲竟然甲即个伊丽莎白所讲的拢共款，足惊嘅。就是即个时阵，撒加利亚就开始啦，会当讲。啊，即个消息传遍即犹太即个山区，啊，正经拢在想，即个囡仔将来要食做什么款的人物？我虽然讲的即摆会记哦，我虽然讲，即个毋是历史的故事，嘛毋是神话故事，实实在发生伫犹太人的犹太地区。耶稣这人就是犹太人，一定思想就是有这个人，咱毋是咧讲神话的，毋是全咧讲神话故事啊，咱这是历史的记载，伫犹太人中间就是安尼。即个代志发生，大家拢伫遐讲哇，听伊即个囡仔将来会安怎？伊知影讲，可能即个囡仔有主的决定啊，甲伊同在。可能甲伊老爸开始会讲话啊，讲就讲要甲何什么，开始会讲话。这拢是神机嘛，伊大家讲伊有主的决定甲伊同在。但是撒加利亚入去圣殿内底出来袂讲话，大家嘛是讲一定有啥物神机嘛，神机遮。撒加利亚圣经上嘛，就唱一首歌，记载伫大概79节所咱虽然说读的圣经有读7节一直到79节所在。这个囡仔渐渐大汉臃肿，伊住伫旷野，这个到以色列人中间，伫遐公开迄个活动的时阵，公开活动。当是啊，咱今日公布，咱大家来想，伊的名叫约翰。人39、40，伊就爱伊班仔来写，伊的名是约翰，伊的名是约翰，伊拢足稀奇。撒加利亚喙安那，即是安那开开。圣经直接讲啦，你甲我背的圣经描写较迄个用，撒加利亚的喙念离开，字也透，咱只字嘛因为咱咧讲话，迄个字足要紧，你若字。你若无，你若无，咱较早人袂当讲个就是字，是甲你挂掉，甲你挂掉，你拢袂当讲个，字足要紧。字，你讲你咧食迄个鱼油我咧称迄个鱼油足奇妙。迄鱼个刺，你安那拉，你用指啊，用指咧拉，你就甲迄个刺挑出来，足趣味。咱这个字迄个作用，是吧？足厉害。咁字就开胃，就讲不出，就学了上。所以巴勒斯坦这个所在，囡仔一个喙是一件足大、天大代这个欢喜的代志。所以都要生的时阵，伊的朋友甲出地内底，这个教书，拢会入伫个厝边啦伫伊的厝的四周，是干那咱嘛共款。其实咱若是庄脚，要生囡仔较早早时咧生囡仔，大家嘛足欢喜，共款只是讲伊个背景伊个背景，咱来看起迄个犹太人，你若看起迄个影片的中间，你拢有法看有跳舞啦，比如讲伫遐走，拢兼伫遐跳，伊咧娶某啦，咧生，你囡仔生出来总是，但是生查甫才有查甫才琴声、角声、唱歌、跳舞安尼才有大家伫遐学咯。查甫爱生查甫才有啦OK， 咁你若生来是查甫囝这教书拢啊线去所以你也知影伫犹太人的背景犹原是一个父亲老爸迄个父亲的迄个背景老爸才是上解查甫的迄个父亲的时代。但伊丽莎白真正是双喜临门，敢若讲，伊是食老来才生囡仔
啊，第二种伊老细时啊啦，查甫的。啊，这查甫囡仔伫出世以后，伫迄第8天爱举行迄个决定，啊，甲无命。啊，这查某囡仔拢袂要紧，30天以内，只要你任何一个时间，你拢会当甲来举行这个代志。咱伫巴勒斯坦，这个名拢有意思。有咱交代囡仔伊的出世的情况，比如，咱看这个创世纪，你看叫迄创世纪也5章，咱在以撒的意思是啥？咱会记的。啊，有问啦，啊，这个甲5个意思是啥？压掉的，伊伫迄生出来了，甲伊的骹扭掉，catch，迄个压掉的意思。这比如像囡仔伊的特征就是讲，就是迄个喇叭，伊的意思是讲白色的，还是讲金黄色。啊，有当时也是延续爸母的名，恁老爸就用伊咧讲撒加利亚。哎呀，你的囡仔互这撒加利亚，伊是特别讲伊的囡仔要甲那边做用啊。但是这撒加利亚也表示讲，这就是伊的意思，就是伊的意思。咱约翰你的名意思是上帝礼物，上帝满有恩典。像咱台湾人咧分名你也常听人讲啦，木星啊，有啊，树木啊，有无？你啊。看合这个木，伊就甲你做这木星啊、树木。那金看来迄个金就来啊，金星啊，有无？咱定听到迄个名金星啊。啊，若看火讲火焰啊，查某讲火焰啊，查某讲火哦，查甫讲火红啊，火较红，看火有无？啊，咱若看水讲青江啊，啊，就水星啊，有无？啊，看土拢有土啊，啊，有迄个土城，咱知影佫动物的名。赤牛赤虎啊，啊无阿狗啊，啊无大文啊，迄人的迄名无，咱听到迄个名，啊菜名有，番薯啊、当归啊，最近一个当归有，伊绰号叫当归哩，伊迄个咧办迄个庄主的，上医师有，咱50出头，叫做当归，啊逼真的就叫咱去食吼，也是讲罗汉罗汉，咱个有迄个名位啦，甲土粉甲肺胃上的迄个，也是讲狗屎，水果鸭桃啊啦，有咱狗的以前的迄个月桃啊，蜜桃啊，什么鸡啊有金鸡啊，迄花狗就叫金鸡啊，鸭桃啊无鸡啊吼，咱定拢会用台湾人啦，伊拢会用这种五行来命。用地势来命名啦，春生啊啦，重阳啊无万来啊，万星啊有无？保庇天上啊，天数啊，刚才花岗狗的，阮方湾狗就叫做天上，嘛有叫做天数，真正是安尼用这个名来，用天才，看喙啊，大目，有，咱即话讲到咱基督徒，用圣经的名来号，对不对？咱通用，保罗约翰、陈保罗、吴约翰，但是咱以前这陈保罗被控诈欺，迄个吴约翰被控倒位，这个小朋友做位，这小朋友讲阮爸爸是硕士的，阮爸爸是博士，你想有什么了不起？无恁爸爸是因为是，小心讲，阮爸爸是男士，阮妈妈是女士，这个囡仔，做位。伊的名是约翰，伊一生拢咧荣耀上帝。其实，咱共同的名叫基督徒，但是会忘记，咱得家己小可反省。伊早起甲是安尼讲，咱做个基督徒，你有基督徒特殊的性，爱晓分辨，甲人小可有分辨，一定爱你做个基督徒，而且无是人中间，甚至你甲伊做伙。你一定爱晓标明，爱晓分辨，若无，我伊要安怎？所以来讲，你甲伊无共，一定有一个无共的所在。你食饭会晓记到，无你甲伊做哪乌白错乌白啊，简单做伙，拢也无分辨。你讲要叫人来听道理，那你听道理，只不过耶稣甲换做观世音妈祖尔咧。
牧师要来讲，当然咱的心态是安尼，你观念唔对，人家耶稣当作妈祖，观世音妈祖啊，我保庇啊，我你话一段时间无来，我来教会一下看，来甲拜拜耶稣就甲我保庇，是安尼啦。基督教真理没有你错钱，是咪？哦，你来甲伊保庇就甲伊保庇，安怎？不是啊，你绝对不是啊，你的观念绝对。咱是咧讲到灵魂得救，所以灵魂得救，你就要会晓操练你本身，你要改变生命的改变，你茫拢无改变，听到你是讲，像人我定牧师定讲拜拜，我足久啊，安尼问一个互你甲我保庇一下，甲我安尼甲我治着，我看会安怎的？毋是安尼啦，真正做基督徒，你就要入信，甲上帝一定有一个关系。密切的关系，所以你就要敬拜、服侍、甲侍奉。做一真正基督徒，一定要有这三项代志，这重要紧哦。所以基督徒，你来想看，你有甲基督徒这个名，人叫你讲你是基督徒，牧师定爱开玩笑话啦，无咧讲开玩笑。哎呀，你今日毋是爱去教会？有人咧甲你基督徒，佮人家无信咧讲，哎呀，你今日毋是爱去教会？你敢袂歹势？基督徒有迄个名，厝边拢抱着共款，咱佫讲到这啦，厝边共款抱着一个问题，这个囡仔将来安怎？因为我心中的属迄个心家的代志，所以60、65，你看这个囡仔将来，因为结婚30以后才得到，所以有当时你要知上帝旨，你要耐心等候，耐心等候。当你的时阵，这个囡仔就亲像意义啊，共款。伊出现伫犹太即个经内底，咧宣讲即个事，迄个有足侪人去回想，伊出世迄种诶奇迹，迄种诶奇迹，所以每一个囡仔伊诶前途拢有无限诶希望，安尼是袂。其实咱诶囡仔每一个人讲共款，一个老师，伊把大概咧教学进前拢对班上所有学生拢伫遐咧足恭敬啊，拢甲伊指讲，有人问伊讲为虾米啊？你看啦，因为我毋知影这个囡仔将来食做虾米款的人物，兼咱将来做足重要人物嘛无一定。哦，就是伫遐毕恭毕敬啊，教育这个囡仔，哦，有时啊亲戚才在随便便，哦，咁下日咱大家来想，即叫咱脱离对敌甲，咱的人的手，这是伫咧即个。71、19、74章，当你看71到70，救咱脱离对敌，甲既然万分咱的人的手，咱的列祖行人民纪念伊的信用，就是伊对咱的列祖阿伯咱所受的抓，叫咱对敌的手的中间来救咱，只救咱脱离对敌甲一切近咱的人的手，万分咱的人的手。71章到74章，这个所在，咱遐犹太人拢咧望一个弥赛亚来，伊拢咧望犹太人。但伊相信伫个弥赛亚要来进前，一定有一个先锋者，是讲先驱者，伊会宣告伊的灵感，比如讲，这人要这救者要来，就一个人先来宣布，甲准备伊的道。所以撒迦利亚伊知影伊的囝就是迄位弥赛亚，弥赛亚。有味道咯，所以玛利亚的这个歌是咧，咱德教有讲玛利亚伊所歌颂上迄个行动的上，所以咱今日所看撒迦利亚伊的歌是咧描述上帝行动，所以这首诗歌对头到尾拢咧称颂约翰的名，就是称颂上帝伊的恩典，上帝恩典个讲拯救咱。脱离对敌甲一切换回咱的人的手，这阵啊，我要点这个准长哦，讲会晓祈祷人举手，这个准长讲会晓祈祷人举手，祈祷人举手，你较紧祈祷，其他人甲迄救生衣清清的，你若减一点，好来。但是如果你是一个基督徒，你
有受到拯救的时候，你会感受安怎？后来你有受救着，你是挽回这个尊重，是讲感谢上帝啦，救咱伫迄个对顶甲一切挽回咱的人的手。以像我师傅，我咱也是，即只阵内底，伊个即个中国的时代，欧洲某一个宗教或者是教路的摩萨，其中有两位少年人，就是一个叫做犹大，是一个教徒，一个叫做约翰，伊是一个基督徒。有咧怀疑即两人，即个犹大哦，咱知即个犹大哦，是一个较狡猾，较奸鬼的人，伊是一个教徒，伊拢甲即两个，当迄个迄个警察来两个抓来要审判，这足狡猾，拢甲所有拢送互即个约翰，甲所有罪拢送互即个约翰，到尾伊就伊足狡猾，要求即个法官讲无用迄个职业骰子有无？领导放迄个啥，是画迄个骰子来决定什么人有罪，什么人无罪。你若上少点的就是有罪安尼。这法官叫人公布的我就叫这个犹大，伊大声安尼，甲认到，结果认到到12点上大啊！这个后来就换这个约翰，这个约翰就跪了祈祷，伊就想，真正害祈祷了，伊就安尼念落，念了大家惊一跳，讲哇，竟然13点，我讲有一点到变做2遍，13点，伊想我含上帝嘛咧帮助，到尾我这个犹大只好无所认罪。就诗篇46篇第1节讲上帝是我的避难所，是我的归难，是我的烦恼中及时的帮助。第3，准备主的道路，有备主的道路。76节讲你要称最至高的神灵，你要行伫主的面前，要准备伊的道路。但是咱生命不是这样。上帝万事互相效力，为着要引带咱到基督的头前，所以就是新人伊的这个意念啦是新人伊的意念，就问伊的学生啦，讲你今仔拢做什么款的代志？我这个学生讲啦，我足无用的，我一直拢伫安尼工作，我还管理2只鸟2只猪、2只马、1只鹿1只蛇。一只熊着我咧照顾一寡病，很少诶。我伊个意念讲，什么时阵安尼咱的新人伊变做动物着？我才会拢毋知。伊个学生就喺伫遐解释，讲这2只鸟就是我2粒这个情欲的眼睛啦，伊个目睭啦，是安啦，伊常常爱看迄个无应该看的迄个物件。所以爱好甲管理一下。2只猪就是我爱讲伊偷懒，2只手伊爱偷懒，所以这2只猪就是伊迄个偷懒，无爱做代志，所以伊就爱好甲鞭策，2只马，这2只马就是讲伊迄2个骹。因为伊要像野马共款，乌白撞伊就安甲驯服它，互伊才袂互伊行入迄个歹的道路。这只鹿就是讲伊的迄个无安定的心嘛，亲像鹿安尼，小鹿，安尼乌白撞乌白走安尼安尼足不安就对。伊还好甲管理，才袂互伊的心迷死。伊就讲，这只蛇就是我，种安尼讲爱讲讲东讲西安尼，迄个刺像迄个刺伊爱甲勒住，甲约束伊，
我爱互伊伫遐咧学白讲安尼。但即只翕就是讲我迄个贪心的歹的念头，伊就安那爱甲克制，爱甲控制住，通互伊袂安那伫遐咧危害人情。啊，讲到尾啊，讲迄个白人有无？迄个白人到底迄个白人是毋是讲？啊，迄个白人就是我规个肉体，我好我爱互伊食好的能力，吼、啊爱读上帝的话，安尼伊才会当安怎愈来愈勇壮，真正啦是安那愈来愈成熟，有主耶稣基督的安那的款式，是就的。有恁多前书第11章31节讲注意，咱着爱大声会晓分辨咱家己，咱着无地教受害，爱认捌咱家己，后小我分辨咱家己，认捌咱家己，对咱家己爱，接着咱就爱操练，免啊分辨咱家己。即个甲咱讲落去，就袂地教受害。咱但是咱做一基督徒，应该上该无烦恼，因安怎？咱将所有烦恼，甲是讲放伫上帝手，甲是，咱有时啊，咱爱去思考吼，你还阁有偌济烦恼的代志，迄就是表示你也无放下，你放下也无够者，所以啊，利未记31章。第25代伊遐讲啥物？一个亚善的人，我要互伊安怎满足；亚善的人，我要互伊得到满足。啊，忧愁的人，吼、忧愁的人，我要互伊安怎知足。伊即个现代译本的甲迄个翻译版本拢无相像，有的是讲满足、知足，啊，有的是讲要互伊知足。吼、迄个翻译版本你去参考去看。有一个探险家吼。是探险家，伊安尼流入一个被一个食人族的人掠，哇！其中这个酋长伊个要甲煮来食真正，用足流利的英文，伊还甲这个探险家安尼讲，伊捌伫咧美国安那留学，啊，这个探险家足袂了解讲，啊，既然你受过这个文明的教育吼，啊，为什么你要去食人肉？这个酋长足得意，甲回答讲，当然啦，无相像啊，我即摆我即摆要食人肉，拢改用刀叉。同志们，咱受了基督教的洗礼了后，咱敢毋是敢若伊个分人还是美人的迄个手法变啊开？但是伊的本质并无真正改变。所以牧师人啊讲，你听道理，你是毋是有改变？生命的改变。就咱咧讲话，伫咱的行为中间，咱虽然减少了加一寡上面的顺语，可是咱基督迄个生命却无真心活伫咱的内面。于是咱爱去反省。咱甲人咧接触的中间，你甲无信的人咧接触。你就爱足细腻，比如咱礼拜日，咱有足侪无信人伫咱中间，咱有足侪无信，啊足好，咱你讲足侪无信的兄弟姊妹伫咱中间，会晓做伙参悟，会晓做伙伫遐，啊你是毋是爱伫你的讲话甲你的行为中间，你有诚做好的见证？咱需要务必受造就，所以咱今日教会咧出入，人袂去受造就。你著爱认真啦，有所伫四周里啊，就讲你爱脱记恁前行为上的有的人，啊，这个有的人是需要袂晓渐渐变坏。咱我今日所写圣经讲77节到78节，讲叫伊的百姓伊做这条下面就知影救恩，就是咱的上帝怜悯的心肠，叫透早清早的迄个日光对真悬的天临到你咱，临到你咱。咱希腊人的上帝是一个忘情的上帝，希腊无？希腊人的一直较有理性，所以伊想这上帝是安怎足无，就是咧讲情分的就对了。所以希腊人的上帝伊个观念是讲超越伫迄个悲甲喜之外，用迄个无，就是讲超然的态度咧看人，是用迄个感情，所以希腊的人伊拢。
希腊咧讲哲学，啊，拢较理性。犹太人伊看上帝是一位种强悍的上帝，所以伊的名是律法，所以扮演着迄个审判者的角色。因为咱若安尼认办，咱认办这个上帝时阵，咱做一个上帝囝，咱认办你是带来惊呀。因为上帝甲人愈来愈接近，对不对？伊这世代一向互咱所惊的上帝，咱正做疼人灵魂的上帝。啊，一切伊都是叫道成肉体，有无？耶稣来到就要表明上帝就是天，所以道成肉体就是互人明白这个上帝。撒迦利亚伊看到上帝对以色列迄个计划、迄种的成就，伊的人民迄种的成长，伊就叫清早的迄个日光对我的所在照落来，照伫一个黑暗中死命内底，将咱的脚带到平安的路。即个其实上帝日光永远就是咧照伫黑暗中死命，但是足侪人拢无受到即种的日头的迄个电。咱看到咱四周的，你无感觉伊拢永远还佫坐伫迄个黑暗中，就后面甲咱救赎，上帝甲咱带到迄个平安的路后面，所以你就要好好把握这个。伊要来问的平安的意思哦，迄个意义毋是讲安那讲你免受着灾的啊，毋是安尼意思。伊所即个写落，即个平安的意思是讲，一切当带人到伫迄个啊好，带人到伫归伫迄个好，拢包括伫即个平安的状态。68节讲啊，因为伊会眷顾伊的百姓。78节讲，叫透早日光对天啊，对遮尔悬的天临到着咱。所以其中咱讲有两个字眼叫做眷顾啊，甲临到，眷顾啊，甲临到。这个希腊文是共一个动词，啊，迄个意思就是啥物？管辖，就是意思就是讲看顾甲管理。咱落上帝甲咱看顾甲咱管理，我定咧讲，咱拢伫上帝手的中间，甲咱管理、甲咱看顾，这是上界可贵，敢毋是？咱上帝对天教来看到世界，后来伊就。所以上帝百姓伊爱咧做路咧，咱看出来进去有啊，伊就宣告我是在看见，我要落来甲恁救。啊，这就是看见、甲行动，啊，这就是种的眷顾。咱对68节一直到75节，提到咯，上帝伫过去的作为，有无？咱今日读的圣经有无？伊内底有咱看到啥物？主以色列上，伊的罗卜有无？大笔有无？头先咧读的中间。我就咧为神的先知，有讲到神的先知，讲到讲咱的列祖，讲到讲伊的信仰所受的抓有啊，甲讲阿伯拉罕，啊讲伊眷顾，伊施行啊啦救赎，等等遮的，就是讲，伫68节一到75节，伊提到着上帝伫过去的迄个作为，啊，撒迦利亚要将要发生的遮个代志有甲描述诚做上帝眷顾迄种的结果，上帝看见，所以第五因怎互上帝啊伫遐行动，上帝有看见，所以上帝开始行动，伊眷顾，伊将日光对原的所在临到，所以其中迄种的时态，咱看见圣经咧描写即种的时态，你表示讲伊已经看见，伊已经掌握。所以，伊根据伊家己的本性伫遐咧观察，互咱对80节到尾80节，讲迄个囡仔讲心灵涌动，踮伫旷野，一直到伊伊显明伫以色列人的面前的日子，到尾80节是安尼描写。所以，路加将约翰22的时间，到尾用1节的经文甲大过我，迄个囡仔渐渐大，心灵勇健。有无？而且只讲伊渐渐啊成熟，踮伫旷野。咱知约翰是20岁进入迄个旷野中，
咱有种个人咧解释讲啊，即个空有阵上个操练的吼。咱有时啊，咱人生个中间有无？你踮伫空业中间，你什么时阵进入空业就是？毋是讲定定安尼足顺的，然后拄着，哦，你伫空业所在就是，水也要食啥就啥咧，毋是即摆像恁伊咧厝里，我讲，哦，即摆这少年人拢，逐个拢，有个人拢踮伫迄个人在湖中不知湖，所来啊，张口换来，什么张口啊所来，逐项拢人解。啊，用便便，恁若有照顾恁个囡仔啦，有囡仔就用知影，逐项拢甲便准备便安尼。你若去做空业，你就知。哦，所以要开始你才会是进入迄个空。当结论来讲，咱已经来到人类历史的上界，咱看儒家有咧，看儒家进入迄个伟大时期，上伟大代志，迄个事件入口，约翰就是为着主来。铺路的，要行之主的，咱已经进入迄个入口。啊，这个约翰已经先头嘛吼，已经将主的道路甲准备好。所以伫个世界里啊，这个歌颂的中间，伊到尾啊，咱看到世界伊亲属上帝，这样发现迄个旧的道路，迄个新的领域伊过。所以有民主的道路是啥啦？我都来讲，最后牧师是遐，你写即几个较大字，发现啥哦？你重爱注意。咱今日说还是袂讲，牧师今日所咧讲，有民主的道路就是伊愿意强调，为着福音的缘故。伊要做上大的牺牲，阿妹，伊要强伊为着福音的缘故，伊要做上大的牺牲。在你查4年前，伊来你有看，你若看伊也十点，当时啊，你要顺产上帝吼，你会失去头路，失去足地。你为着要顺产上帝，你会失去真济，所以你就要做上大的牺牲。受上好的道，好伊袂，咱是做的内底，你来做上大的牺牲。教会有种个需要你特别来牺牲，把靠咱就爱要切瓜米，你就爱教会是无做什么款大的，做上好的道。你就咧甲你讲，你就爱去思考。非常好。宝贵儒家可以我们要准备，助力准备好。咁在阮伫阮的人生里头，要做足大的牺牲，非常去帮助我。我们了。为了助力的福音，做真大的牺牲，装备我本身，你帮助我明白。感谢祈祷，拢上过最后所有的来祈，阿免。